来了，大家看一下，你们开车遇到这种车头入库，或者说宽路转窄路的这种情况的时候，有没有遇到这种情况？因为自己的打轮操作不当哈，车头要么车头啊刮蹭到咱们的这个墙面，要么咱们的这个车身大家可以看一下，刮蹭到咱们的这个墙面。现在的这种情况哈，就是稍稍的掌握不好打轮时机哈，前进前进不了，后退后退不了。 要么车头刮蹭，要么车身刮蹭。新手朋友遇到这样的哈宽路转窄路的库位或者是停车时，遇到车头先入时，我们如何停车啊才能啊避免我们的车身或者我们的车头刮蹭，把我们的车停得又正又缓呢？其实啊，新手朋友只要记住这两个点位，你再来遇到这样的车头先入或者是宽路转窄路的弯道时，相信我哈，你也能轻松应对。第一种方法哈。 遇到这样的车位，我们首先啊只用看一个点，就是把我们的车尽量的往前开。开的时候啊，我们要加大我们的车距。现在其实哈，这样的库位相当于是右转，那么我们把车辆尽量的往前开，开到 A 柱夹角哈，右侧的 A 柱夹角和咱们前方的这个障碍物底部重合以后啊，我们再打轮。 这样转过去以后啊，我们就不用担心我们的这个左侧车头会刮蹭到前面的障碍物，右侧的车身哈，如果转过来的时候车距不够，那么很有可能会刮蹭。但是哈，我们盯着我们的后视镜看，这样哈，我们的车身是不会刮蹭到的，轻轻松松啊就能开进来。那么第二种方法哈，我们遇到无论是转这样的宽路转窄路，还是遇到哈这样的枯萎，那么我们可以看的点哈，就是我们的后视镜。 来，我们看着我们的后视镜，首先哈，加大我们的车距，把我们的车往前开。这个时候啊，看我们的后视镜，不用管前面的点，后面的后视镜管过了咱们的这个弯道或者说和咱们的这个障碍物对齐以后哈，我们再打轮。这样转过去以后啊，我们的车身绝对不会刮蹭。但是哈，转过来的时候啊，我们的车头车身哈可能会刮蹭到前面的障碍物。 我们尽量往前开，然后哈，往左打满方向盘，往后退一点点哈，对不对？后面的车距够，然后再往右打满方向盘，是不是？这样哈，我们是不是也能轻轻松松一把车开出来？各位朋友哈，只要记住这两个点位以后，你再来遇到这样的直角转弯，或者是遇到车头先入法时左右都有障碍物，都可以用这个方法哈快速上手。我车哥如果有用，记得帮我点赞、关注以及分享。今天视频到这里，拜拜。